整个晋西北都乱成了一锅粥。我想用这句话来形容2025年下半年的高端耳塞市场，是再合适不过的了。大家看到这4个耳机就明白了，无一例外啊，这4款耳机都是目前市面上的超旗舰耳机，分别是来自 Anytech 的蒙娜丽莎、FOOTOYAS 的孟菲斯托套装版，来自 Noble 的 Clorus， 也就是我们俗称叫小编年史，以及这一款来自 Empire 的奥丁 MK2。4款耳机加起来的总金额已经是突破了10万了。这4款耳机是目前市面上热度最高的4款超旗舰耳机。这4款耳机有一些共同点啊，比如说4款全部都是混合结构。混合单元的意思就是在其中不仅仅使用了一种单元，而是多种混合的。比如说这其中的孟菲斯托是3种混合，而奥丁 MK2 的话是4种单元混合在一块的。那关于这些参数啊、配置啊这些，我就不给大家念了，不耽误大家的时间。这里我做了一张表格，如果您有兴趣的话，可以查看一下，可以看到这4款耳机的单元配置、参数以及发售价格等等信息。我们今天就着重的讲一下这4款耳机该怎么去选，因为这4款耳机的价格客观来讲都不低嘛，全部都是3万左右的一个售价。我相信啊，在这其中做选择题是有一点点犯难的事情。所以我们今天就来讲讲这4款耳机的一个区别以及该怎么选的问题。不过在讲声音区别之前，我认为有2个客观的点，用图表可能比较难以形容啊，我觉得还是要适当的说一下。首先第一个是佩戴，4款耳机的佩戴都有差异。这其中佩戴最好的，我认为是孟菲斯托以及这个蒙娜丽莎。这2款耳机的腔体大家可以看到，就是它的一个表面积不是特别的大，同时在耳朵里的这一个部分，它的一个深度也不是特别的深。然后佩戴感上面往下降一档的话，就是奥丁 MK2 以及小编年史了。然后小编年史的话，我认为佩戴感比奥丁 MK2 还要好一点，就是因为小编年史的这个腔体体积啊还是要小一些的，并且小编年史 T2 的这一块有很多的纹理，这个纹理的话可以增加一些摩擦力，从而可以让佩戴变得更加的牢靠一些。如果我们打个分的话，奥丁 MK2 大概是70分，小编年史大概可以打到个75分，另外2款的话，也就是蒙娜丽莎和孟菲斯托，可以打到80分。那看到这里，想必您会有疑问，那什么耳机能打到90甚至于95分呢？还是老3样啊，那就是 IE900、谢兰图还有 SE846这几款耳机的佩戴，简直可以用无感来形容了。因为耳机腔体非常的小嘛，同时重量又非常的轻。但是这些耳机和我们今天讲的这些不一样啊，因为我们今天讲的全部都是混合单元的嘛，一边要塞10个左右的单元，那这种耳机的腔体以及重量必不可免的会对我们的佩戴构成一些不利因素的，这个是客观存在的。所以如果说您是佩戴第一的话，那我会优先推荐这2款给您，蒙娜丽莎或者孟菲斯托，其次才会到小编年史以及奥丁二代。然后第2点的话，就是4款耳机的面板都有着不小的差异。这里我花个几分钟时间跟大家简单的说一下，蒙娜丽莎的面板其实在创意上面是非常非常好的，因为大家可以看到这里是蒙娜丽莎的一个画像嘛。也有朋友开玩笑说，耳机大家谈的这个 logo 怎么做到这个耳机面板上面了？事实确实没错啊，因为耳机大家谈的 logo 就是蒙娜丽莎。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画像，其实它不是一个画像，它是使用了线条去勾勒出来的，而不是说是印了一个画像在上面了。所以我认为蒙娜丽莎的这个面板创意非常的好。但是这款耳机在机身材料上面有一个不利因素，那就是整个耳机的材料都是采用了树脂的。这种材料固然有它的一些优势，比如说不容易过敏啊，佩戴舒适度高啊，还有轻量化啊等等优势，但是质感方面就不是那么的出众了，对吧？然后耳机的线材方面与耳机型号本身也是做了一个呼应的，这款原配的线材叫做卢浮宫。然后第2款也就是孟菲斯托，孟菲斯托的腔体和蒙娜丽莎是一样的，都是树脂结构，但是孟菲斯托在表面玩出了一些花样，那就是纯银的一个面板。纯银的面板表面有孟菲斯托的化身，也就是3个爪子，还有教堂的窗花等等元素，这个在创意上面也是做得非常不错的。同时要说一下，为什么孟菲斯托也放到今天这几个超旗舰当中，因为配备了 Temptation 升级线的孟菲斯托售价达到了36999，所以也正是因为这个原因，带官方升级线的一个套装嘛，所以今天咱们就一块讲了。接下来的话是小编年史。小编年史的话，在腔体材料上面，我认为也是做的有2把刷子了。首先第一个就是
耳机表面的这个花纹，这个精美程度啊，之前在 Noble 的产品当中是没有出现过的。这一点我认为做得非常的不错。这里我的相机可能拍不出来啊，会放一段片段给大家看一下，实物与视频片段差异不大的。整个耳机的腔体是采用了钛合金的一个材料，这个材料虽然重量上面比起我们前面说的两款重量上面要略重一点，拿在手上也有一定的分量。面板的话是泰马士革的一个面板，这里我把膜给它撕了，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泰马士革它是彩色的一个泰马士革，它有蓝色、橙色以及黄色几种元素。这个面其实我看实物的话是比我之前看那个照片要好看一些的。最后是奥丁2代，奥丁2代这一次的面板，之前咱们在视频里面也讲过，面板是雕刻或者说浮雕状的一个元素，表面有 Empire ARS 的 logo 以及奥丁的精神化身，然后整个面板是镀了一层24K 金的。所以奥丁2代的面板，我认为也拥有一个非常出色的水准，但是因为在腔体材料上面和小编年史有一定的差异，就是奥丁 MK2 的外壳是采用了铝合金的材料来制成的，所以在重量上面反而控制的要比小编年史控制的更加的合理一些，哪怕它的腔体更大。然后4款耳机的线材全部都是配备了 4.4 的平衡接口，并且大家都没有送 4.4 转 3.5 的转接头或者转接线，然后耳机端的母座全部都是 0.78。以上就是这4款耳机的面板工艺以及材料的简单介绍了。接下来咱们就来聊一下这4款耳机该怎么选的问题，毕竟这4款耳机都不便宜，对吧？其实这里我有一个非常简单的方式啊，就是您挑看着最顺眼的，看哪一条最好看，那您选哪一条就可以了。当然了，这是玩笑话啊，咱们正式进入到音质部分。今天咱们的音质介绍和以往呢会不太一样，我们首先讲一下4款耳机的声音特点。首先第一款来自 Anytech 的蒙娜丽莎，这款耳机其实它算是 Anytech 和 Kemper 两家联合制作的一款产品，我们可以理解为利用了 Kemper 的生产线，但是调音是 Anytech 去调整的。其实 Anytech 做耳机这不是第一款啊，之前我们知道嘛，也有与迪塔联名的幻境，而蒙娜丽莎不一样，蒙娜丽莎是一款多单元混合超旗舰耳机。蒙娜丽莎这款耳机给我留下最深刻的一个印象就是这款耳机的鲜活度非常的高，我们听着整个声音是在流动的，而不是说那种生硬啊或者说死板的，这一点与市面上其他耳机都拉开了一定的差异化。我相信如果说您喜欢听女声或者说乐器的话，蒙娜丽莎的这个声音特质不会让您失望的。当您用蒙娜丽莎去聆听女声的时候，您会感觉到蒙娜丽莎的这个女声表现会年轻化一些，这当然就带来了更加抓耳的女读表现了。这种独特的女声特质是其他3款耳机所没有的，并且这里有一点很重要，那就是这个女声它不会说把它妖艳化或者说艳丽化。我认为有一个形容可能更能恰当的形容这个音色，那就是比如您做一道菜，然后往里面放了2块冰糖，如果说您喜欢做菜的话就知道了，在菜里面放一点点糖，它很多时候不是将菜变甜了，而是加入了一点鲜了，更多的其实是一个提鲜的作用。对于蒙娜丽莎来说，我认为也是如此，它的一个音色里面就仿佛加入了2块冰糖一样，给声音带来了一些额外的鲜味了。具体来说，蒙娜丽莎的3频分布是以一种密度十足的方式给到我们听众的，3频没有丝毫的空洞感，并且在拥有这种高密度的前提之下，高频的华丽感与顺滑度表达的都十分到位。我认为蒙娜丽莎的高频特质可以用2个词来形容，那就是细腻和优美。作为对比，孟菲斯托的高频是一种具备一定速度感的表达方式，这当然会给我们的听感带来一定的穿透力，也会带来一些独特的高频闪耀感，但是在柔顺度方面，我认为就略逊于蒙娜丽莎了。而小编年史的高频则更多的是一种充满空气感的表达方式。最后奥丁2代的话，高频就没有做什么修饰了，是一种准确但是略显直白的高频。所以我认为除了女声以外，蒙娜丽莎在演绎钢琴还有弦乐方面都是一把好手。如果说您需要具备一定包围感的声音，同时人声又具备一定的亲切感，还需要带一点点女读特质的话，那么蒙娜丽莎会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而孟菲斯托我们前段时间刚刚做过介绍，孟菲斯托的音色可以用威猛有力、张力十足来形容，就是孟菲斯托的声音非常的抓耳，也非常的讨喜。我相信如果说您喜欢声音当中具备一定的力量感，具备一定的冲击力的话，那么孟菲斯托不会让你失望的。孟菲斯托的两端打得很开，甚至于有朋友说孟菲斯托是不是有一点两头翘了，
我认为这一点可能也与搭配有关啊，因为如果说搭配得当的话，孟菲斯托是不会出现两头翘的一个问题的，反而生平的能量感我认为分布的是比较均匀的，只不过高中低这3个频段都以一种充满戏剧张力的方式来呈现给您。毕竟再怎么样 ，Forte 的看门本领也就是歌剧调音，这个不会丢的。是的，没错，用戏剧张力来形容孟菲斯托的声音，我认为非常的合适。孟菲斯托有一点给我留下了很深刻的印象，那就是低频的表达方式。孟菲斯托是今天讲的4款耳机当中最具冲击力与落地感的。有一点非常神奇的是，在保证了这种水准的基础之上，低频并没有出现像其他耳机那种低频溢出或者说面积过于庞大的问题。所以如果说您对于低频有着严格要求的话，喜欢听摇滚、爵士、蓝调、blues 这种，喜欢体验音乐的氛围感与临场感，那么孟菲斯托是非常值得一试的。这里我们就顺便给低频做个排名吧。第1名的话就是孟菲斯托了，第2名就是蒙娜丽莎。蒙娜丽莎的低频其实是非常出色的，有一点我认为非常不容易啊，那就是营造出这种低频水准，但是却没有使用动圈单元来构建，这让我想起了之前的一个经典型号，那就是麦克白。因为麦克白也没有动圈，但似乎也是类似的表达方式，只是如果说我们对比起来听的话，蒙娜丽莎的低频泛音还是没有孟菲斯托来的这般的丰富和真实的。在我看来，蒙娜丽莎更注重于低频的轮廓与弹性这2个指标。接下来第3名是奥丁2代。奥丁2代的低频，我认为如果说我们用放松这个词汇来形容的话，是比较准确的。奥丁2代的低频不会给人任何的紧张感，是一种宽松、泛音丰富的低频表现。但是在低频的下潜质量上，我认为奥丁2代依然是有进步空间的。我们对比下来看啊，会发现奥丁2代的低频有一些略微显得表面化了，会显得不是特别的深入。最后的话就是小编年史了。小编年史的低频，我相信啊，如果说您喜欢清澈声底的话，那么是没有什么问题的。但是我们如果就深度与量感这2个指标来说的话，我认为小编年史在低频部分的处理还是显得少了一些重心。接下来是小编年史，也就是 Colorless。首先不瞒大家说，之前那个大小围巾给我留下的这个印象确实不太好，因为之前的大围巾可以说是收获了无数的好评，对吧？而小围巾在我看来啊，用4个字来形容，那就是有点一言难尽。所以这个刻板印象嘛，也不由自主的就是带入了编年史这个型号当中。因为之前的大编年史它是一个限量产品嘛，全球限量发行118条，所以我就很慌，那小编年史能好到哪去呢？毕竟之前的小围巾，对吧，都已经这样了。结果在我拿到小编年史之后，可以说是有点被打脸了，因为小编年史的音色在我看来啊，某种程度上似乎有一点点接近大围巾那个调调了。原因就在于小编年史的这个高频实在是有2把刷子。小编年史整体的一个音色是一种清新透亮的路子，高频上盘打得很开，并且发声感做得非常的到位，而这一点偏偏是大编年史上面所缺乏的。也就是说，从某种程度上，我们可以说小编年史在高频方面是超越了它的前辈的存在。再结合一个售价，也就是3万多和5万多嘛，这个2万的差价就让人觉得哦，小编年史这一次意外的有性价比了。小编年史在高频空气感上面的表达，实在是有一点点惊艳到我了。这个高频质感可能之前只在大围巾上面感受到过。有一点我认为毫无疑问了，就是这个高频染色染了绝对不少，但是好听。高频似乎具备一种发散的特质，在延展性强的基础之上，同时还具备了一定水润感的高频表达方式。如果对比一下咱们今天说的这几款耳机的话，会发现蒙娜丽莎的高频虽然也不错，圆润感与细腻度俱佳，但是就高频亮度而言，我认为依然比不上小编年史。所以如果说您是一个高频爱好者，喜欢整体音色通透一些的话，那么小编年史我认为是值得考虑的。接下来咱们说一下奥丁2代。奥丁2代咱们之前刚刚聊过啊，某种程度上我们可以这么说，奥丁2代没有奥丁1代具备那么多独特的个性了，它变得更加的成熟了，也更加的沉稳了。这是因为奥丁2代的音色发生了一个改变的原因，奥丁2代的音色变得更加的自然了，变得更加的沉稳了，没有1代那种锋芒毕露的特质。某种程度上，我们用万金油来形容奥丁2代也未尝不可，因为奥丁2代的这种特质似乎听什么都能听，但是这并不意味着奥丁2代就没有声音特质了。那就是奥丁2代的自然性，我认为做的是非常不错的。其实自然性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特点，这意味着在奥丁2代这种多单元混合耳机上面，没有出现3频衔接上面的问题。这其实并不是特别容易的，因为在 Empire 之前的型号上面，对吧？比如奥丁1代衔接问题，我认为就是客观存在的。这往往需要我们对线材进行一个升级才能得以改善。
而奥丁2代的3频衔接，我认为哪怕我们不换线也没有什么太大问题的。3频的融合度非常的好，给人一种非常有序、非常和谐的听感。不过有一点我们需要注意一下，那就是虽然自然性非常的到位，听着也让人非常的放松，但是3频的动态我认为还有待加强，这让我们听起来会显得缺少了一些音乐的起伏。如果说听摇滚乐或者说 R&B 的话，会有一些不太带感。这一点我认为在奥丁2代上面是有所体现的，所以在后期我们大概率还是要折腾一下周边的。奥丁2代的这个声音特质，其实我更愿意用重剑无锋来形容它，沉稳、大气、广阔，这些都是奥丁2代的独特之处。并且有一点很重要的就是，奥丁2代并没有在音乐当中添加太多的染色，这一点我认为，如果说您追求原汁原味、还原性强的话，那么奥丁2代是非常值得考虑的。就音染这个特征而言，奥丁2代可能是今天所聊的4款当中音染最少的一款。介绍了4款耳机的好，那接下来咱们就说说我认为的一些不足点。首先第一款，蒙娜丽莎。蒙娜丽莎我们前面说了，就是声音非常的鲜活，具备一定的弹跳性，您听着会不由自主的带入到整个音乐的氛围当中，因为这个声音是活的，声音的鲜活度非常非常的高，听着也非常的抓耳。但是问题来了，我认为如果说您用蒙娜丽莎去听玉置浩二这种苍老一些的男生的话，那么这个味道可能是会有一些变化的。当然了，如果说您听的是安全地带那个时候的玉置浩二的话，那没什么问题。但是对吧，现在二叔都已经这个岁数了，如果说您用蒙娜丽莎去演绎的话，似乎带有一点甜美的这个特质在里面了。所以从这个角度上来讲，蒙娜丽莎我认为不太适合苍老一些人生的演绎。那符合这个人生特质的有哪些呢？一时半会儿我也想不出来太多啊。我认为玉置浩二、罗大佑、张宇这种男生用蒙娜丽莎听可能是有些不对味的，但是如果说您听邓丽娟或者说小田和正这种，我认为就没有什么问题了。说起来，小田和正这个音色真的是从30岁一直到现在几乎没有发生过改变，这个真的是相当牛的。好，蒙娜丽莎的问题咱们说完了，接下来孟菲斯托的问题。孟菲斯托的问题，我认为更多的是出在声音的顺滑度上面，可能是由于有平板单元的关系不是特别细腻或者说优美的那种展现方式。就像前面说的，它是带有一种戏剧张力的。那这种音色会带来哪些不利的影响呢？就是如果说您听甜美一些的女生的话，那么孟菲斯托的这个人声，我认为就不是特别的合适了，因为甜美向的女生其实还挺多的，对吧？如果说您用孟菲斯托听的话，那它就显得不是那么的甜美了。不过也有好处，那就是既然女生不行，那男生就挺好的了。没错，如果说您用孟菲斯托去听一些，比如说像烟嗓甚至于像 Michael Jackson 之类的，那这个男生表现就没有任何的问题了。孟菲斯托的男生口型准确，而且距离感恰到位置。我相信，如果说您用孟菲斯托去听这种男生，或者说我们拓展一下去听摇滚、爵士乐的话，我认为都是非常棒的存在。因为大家知道，听摇滚的话，不光光是听人声嘛，更多的时候，贝斯手和鼓手，我认为是同等重要的。而孟菲斯托恰恰就可以将贝斯以及鼓的位置以及形状都可以准确的还原出来。就男生这个维度而言，孟菲斯托的表现可能是今天介绍的4款耳机当中表现最好的。接下来咱们讲一下小编年史。小编年史的优势前面也说过了，那就是水润、清新、通透等等，对吧？那它的问题在哪呢？我认为小编年史的中下盘，它的一个能量感是稍微有一点点欠缺的，特别是低频部分的量感。如果说再增加一点点，同时又保持住原有的这个弹性的话，那这个时候我认为小编年史的完成度就可以更上一个台阶了。其实我对于 Noble 之前的产品是颇有微词的，典型的就是那个幕府将军嘛。来过门店的朋友可能都知道我对于幕府将军的态度当然这里仅代表我个人，就是我认为幕府将军的低频有一点点溢出了，从而对背景以及乐器的细节都构成了一些掩盖，说白了就是有一点点糊了。而到了小编年史之后，低频的这个问题我认为就解决掉了，再也没有之前边缘溢出的问题存在了。但是相对应的，低频收的也确实是有一点狠了，低频的轮廓和面积也显得有一点点小了。我相信这一点您后期通过线材或者说播放器的调整可以适当的弥补一下。但是今天咱们主要就讲这4个耳机音色之间的区别，并且都使用原线，所以今天咱们不讲升级线了。您如果说有条件的话，可以试试看您手头的升级线，看看在低频方面能不能够将它变得浑圆饱满一些。
而奥丁2代的问题，我认为也是客观存在的，那就是人声的距离感。其实一代奥丁的人声也不能够算是尽善尽美吧，因为一代奥丁的人声是明显带有拔高拔亮的调音风格在里面的，从而一代奥丁的人声我们听着会有一点点的刺激度的，这个是客观存在的。而2代将这个刺激度降下来了，也没有一代奥丁的那种锋芒毕露感了，但是2代的人声距离感又出来了，就是奥丁2代的人声距离感是今天4款耳机当中距离我们听众可能是最远的一款。那这个会给我们的听感造成什么样的不利后果呢？我认为最主要的就是人声的口型它不是那么的贴耳了，缺乏了一种亲切感。因为距离感一旦距离我们有一点远的话，那这个时候亲切感必不可免的会往下面降一点的。这一点我认为就是奥丁 MK2 自身的一个毛病所在了。这一点我相信通过后期的换线也可以得到一个适当的解决。当然了，如果说您听器乐的话，这一点我认为问题不大。此外还有一点也不能算是问题啊，其实要看每个人的喜好的，那就是奥丁2代的这种自然感或者说柔和性会听得缺乏一些声音的冲劲或者说动态。那这一点其实我们也是可以正向理解一下的，那就是说明这款耳机比较耐听嘛，对吧？但是时间一旦长了之后，我还是会觉得奥丁2代的特质还是显得不够鲜明了。所以如果说有条件的话，您可以试一下换线啊之类的一些方式，对它进行一些调整，看能不能够将奥丁2代的能量感以及人声再往上面提一个台阶。前面说了，今天咱们不说线材，只聊耳机，所以这里咱们就不谈升级线的一个选择了。毕竟这么贵的耳机，对吧？我认为大家还是要适当折腾一下，充分利用一下自己手头的设备以及线材，去尽可能的多搭配、多试听，看看作为一款超旗舰耳机还有哪些潜力可供我们发掘的。最后咱们再来聊一下搭配。这4款耳机就像一开始咱们说的，全部都是混合结构，而且动不动都是10个左右的单元，所以对于前端设备啊，我认为是有一些客观要求的。这4款耳机，如果说有条件的话，您还是给它上个播放器，而尽量不要给它搭配小尾巴。如果一定要搭配小尾巴的话，我还是更愿意推荐您乐比的 W4， 因为 W4 的声音密度还有音色，我认为都是当今小尾巴当中的佼佼者了。所以尾巴这方面 W4， 而如果说是播放器的话，您可以结合一下我前面讲的不同耳塞之间的优缺点来进行一个互补，或者说将优点进一步的给它放大化。比如啊，像奥丁 MK2 对吧？我们也说了它的一个人声可能有一点点远嘛，那这个时候您就可以搭配 SP3000T 或者说金砖2代来对它的一个人声进行适当的弥补。而小编年史的话，您可以寻找一个低频相对来说多一些的播放器，比如说像 P6 Pro 这种，我认为搭配上去就非常的合适了。而像孟菲斯托这种具备很强声音张力、高动态、具备了很高能量密度的耳塞，您这时候用 SP3000M 或者说 SP4000，我认为搭配的都是非常不错的。最后一款蒙娜丽莎，不瞒大家说，可能是没有动圈的关系啊，所以我测试了手头从5000到2万的播放器，以及2、3千的小尾巴，似乎搭配上去都挺好听的，这一点也非常的神奇啊。这可能与蒙娜丽莎本身就具备了很强控制力有着直接的关系。毕竟没有动圈嘛，就不需要那么夸张的控制力去给到它了。所以如果说你想挑选一款简单省心好用的耳塞的话，那么蒙娜丽莎我认为可以符合这个需求的。后期给蒙娜丽莎搭配跟适当中正一些、还原性高一些的线材，我认为就非常不错了。但是换了线之后，这个鲜活的调调可能就消失了，所以您也要适当注意一下。搭配方面，我一直认为是一柄双刃剑，可以得到一些，同时也会失去一些。如何在这其中寻找到我们所追寻的那个平衡点，我认为这就是我们玩 HiFi 的那个乐趣所在了。最后咱们来个总结。首先我认为，如果说您追寻的是声音的氛围感与力量感的话，同时需要高频具备一定的速度性，那么孟菲斯托是不二之选。孟菲斯托充足的3频能量以及声音密度，能够让我们听得非常的爽快，也非常的带感，这可以让我们更加容易的触摸到音乐本身所想表达的情绪。因为在我看来，孟菲斯托是有放大情绪的作用的。如果说您是一个女生爱好者，追求的是声音整体的完成度，还有鲜活感与动态的话，那么这个时候蒙娜丽莎我会毫不犹豫的推荐给您。而如果说您希望一个耳塞能够尽可能多的照顾到不同的音乐题材，同时对于声音的自然性和广阔感有着一定的要求，并且愿意后期在线材以及周边上面进行一个组合的话，那么 Empire 的奥丁2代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最后，如果说您喜欢的是清新自然、高频华丽、空气感强、带有一点小清新特点的音色，那么小编年史我认为就是非常值得考虑的了。好了，那本期关于4款超旗舰的声音简评咱们就做到这里了，非常感谢朋友们的观看。
我是小甘，我们下期再见。